这是白一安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35首。刘宗元，西居，久为瞻祖雷，新词难移则，闲衣弄浦林，偶似山林客。小耕翻露草，夜傍响溪石。来往不逢人，长歌楚天碧。完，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